三光三十八号演习第三天，陆军航特部一早六点在潮州伞训场执行联合空降训练，一共有七十六名伞兵分成五波跳伞，画面整齐，令人震撼。另外，在高雄也执行全民总力支援作战，仍执烟雾弹攻坚。而在嘉义呢，五二工兵群战功营则演练了便桥架设，展现国军合作无间。 从机上跳下，伞兵整齐排列，一落地收伞，狼烟随即释放。动作标准，一气呵成，和光三十八号演习来到第三天，陆军航特部早上六点在潮州伞训场执行联合空降训练，吸引军事迷到场观看。不到六点就到了，很棒啊！一年一次的。 潮州伞训，跳伞很精彩，所以一定要看一下。这回反攻击将应援作战，总共有五波次跳伞，其中第一波高度6000英尺，剩下2到5波次都落在1300到1450英尺，共有76名伞兵参与，全员安全降落。而高雄紧接着在9点也执行全民总力支援作战。五六零，注意，海军陆战队抵达现场。敌军特工人员率先攻占塔台，随后。 特战队及机枪车、榴弹车也出动，仍执烟雾弹攻坚，军队有条不紊，分头前进，控制紧张情势。另外，嘉义五二工兵群战功营则是演习 NGB 中框桥架设，验证强搭便桥能力，现场工兵抬起近200公斤重桥材，合作无间。采移地训练的方式来磨练和观士兵。 好的一个本职学能，一连串精彩表现，不仅让军事迷一口气看个过瘾，也展现出国军训练严谨扎实。记者综合报道。 国军汉光三十八号演习，实兵今天进入第三天。今天上午在新北八里地区执行联合反登陆作战操演，由第三作战区管制三军跟后备兵力，模拟敌军登陆八里海滩。我方则出动了多架云豹装甲车跟 IDF 战机来歼敌，现场战甲车奔驰，漫天烟尘，建构出了非常逼真的战场。 模拟敌军对我方发动攻击，多发 TNT 炸药，瞬间引爆。紧接着，两架阿帕契攻击直升机登场，以优势兵力歼敌，再看上陆地战甲车奔驰，建构出逼真战场。 多辆云豹装甲车和M61A3战车，甚至连罕见的托式飞弹装甲车也出动，发射烟雾弹欺敌，干扰敌军。操演尾声，总反击项目由各连队联合执行，空军连队两架 IDF 战机空中盘旋，为操演画下句点。包含了敌军的进犯的时候。 包含在淡水、河防以及巴黎海滩跟台北港，它事实上是同时进行。那么我们今年就是模拟这样一个实际的情况，国军运用全民总力的配合，以及三军联合作战、兵种协同的一个方式。 来做一个实际的演练。国军三十八号演习迈入第三天，第三作战区在新北八里地区执行联合反登陆作战操演，运用反装甲武器，结合海军布雷、台岸攻势，阻绝障碍，防堵敌军登陆。面对攻击共建频频扰台，国军展现了捍卫国土的决心。除了各式装备的战术演练，也着重在后备军力的集结运用。以上记者杨佩宇、黄伟才在新北八里的采访报道。 汉光演习期间吸引了许多的军事迷抢拍难得的画面，不过花莲空军基地外头却出现了很多的乱象，有人自备梯子爬上基地的围墙，还有好几位民众爬到基地外的废弃碉堡上，引发了疑虑。对此，警方表示，虽然花莲机场不适用要塞堡垒法，无法可管，也无法可罚，但这样的危险行为可能会造成自身危害，还是要小心。东帅，东帅。 为了抢拍汉光演习难得画面，好几位民众直接爬上空军基地外的废弃碉堡，警方到场大声呵斥，才配合离开。另外，还有军事迷自备梯子直接爬上了空军基地的围墙，夸张行径全被民众拍了下来，PO上网，不少人直呼真的是不良示范，不好的这个示范。 还有这个刺探国家机密的嫌疑。26号上午10点多左右，花莲警方接获军方通报，连忙到场劝导，并且盘查身份，确认都是本国国民，也无意入侵。而军事迷抢拍的夸张行为是否犯法？警方也表示，因为花莲机场不适用要塞堡垒法，无法可管，也无法可罚。确有自备楼梯攀爬形式，经盘查身份。
确认无安全疑虑后劝导离开。虽然无法可罚，但抢拍行为还是令人捏把冷汗。警方呼吁拍下帅气军机照的同时，也别忘了留意自身安全。记者陈敬业花莲报道。台湾之光来看到台中市北屯消防分队的队员廖坤帝，22号代表台湾参加在荷兰鹿特丹举行的世界警消运动会卧推项目赛当中，他以185公斤的优异成绩击败了各国选手，夺得金牌。上台领奖时，他更高举国旗，要跟所有台湾人一起分享这份荣耀。From Taiwan， 加油！比赛场上正在进行卧推项目，要挑战的是185公斤，而来自台湾的选手廖坤帝一举顺利挑战成功。哇！原本第三把廖坤帝还想要突破纪录，但因为比赛前两周在练习时右手不慎拉伤，虽然经过了物理治疗，但是还是负伤上场，第三把挑战失败。尽管如此，廖坤帝还是以相当优异的成绩击败了各国的精英好手，拿下这届世界警消运动会中推卧项目的金牌。上台领奖的那一刻，廖坤帝高举着中华民国的国旗，要跟所有台湾人一起分享这份荣耀，而台下掌声欢呼声不断。这项运动不仅仅是今天有这个机会让我可以拿到这个运动项目的金牌，也其实平常对我们的工作有非常大的帮助。37岁的廖坤帝，嘉义人，警专23期毕业之后就被分发到台中市北屯消防分队。从小他就喜欢运动，平时闲暇之余也都会自我训练提升实力。22号代表台湾到荷兰参加世界警消运动会，一炮而红，不仅为队上争光，更是台湾之光。接种部综合报道。